最近快到毕业季了，很多学弟学妹私信我说好迷茫。作为一个拥有10年职场经验的老人啊，跟大家分享一些过来人的经验，我们边做饭边聊吧。其实我特别能理解，初入职场一定会经历一段职场尴尬期。首先啊，刚进职场最需要做的是观察和总结。我刚做主持人的时候啊，其实很怯场，总是怕说错话。然后当时啊，我们台里有一个很厉害的女主持，她非常受欢迎，我就有意识的去学习她的工作逻辑和为人处事的方法。一开始啊，懂别人东西比自己摸索容易得多。大家在不知道怎么做的时候啊，也可以去找一个榜样来学习。第二点，在没有白领之前要先吃苦。在刚工作那几年啊，能去交换的就是时间和精力。就像我刚进台，也不是马上能做主持，先从记者做起。毕竟成年人的世界里，本质就是交换嘛。我不是每天要当记者去拍片嘛，周末又要去做代班主持，真的是利用一切的时间来提升自己，成为高价值的人才能拥有话语权。刚开始的时候，生猛一点。第三啊，工作是手段，生活才是目的。不要在工作中投入太多的情绪。在职场上会碰到各式各样的人，有些人讲话呢可能会伤害到你，但要树立起自己的边界感，不被职场 PUA， 也别自我感动，尽量把工作和生活分开。工作不是生命的全部吗？多一点，增加自己在这个世界上的体验感。人生啊，不过3万多天，趁着年轻的时候多去看看这个世界，没你想的那么简单。拜拜。